这一期分享一款拼花镂空针织帽，线材选用粗酸纯棉线、双股合钩以及2.5毫米的钩针。首先锁边起针，第一步钩织花片的部分。起针完成后，编织5个锁针，然后在第一个锁针上引拔连接。第一圈首先锁3针作为一个长针，后面再钩织3个锁针，在线圈内钩织一个长针，然后编织3个锁针。我们按照一个长针3个锁针的顺序循环7次，加上起立针，一共8组花样。第一圈结束，在开始的起立针上引拔连接，接着将线过渡到锁针的空隙处。第二圈首先编织3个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钩织3个未完成的长针，然后钩针绕线，一次性穿过全部线圈，完成一个枣形针。接着编织3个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一个枣形针。首先钩织4个未完成的长针，4针结束，将线一次性引拔，完成枣形针，然后编织一个锁针。这里就是转角的位置，在后面的锁针空隙处，同样编织一个枣形针。后面锁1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一个枣形针。接着编织一个锁针。前面这里就是第一组花样，后面重复操作，一共循环4次。第二圈结束，在第一个枣形针上引拔连接，然后将线过渡到锁针的空隙处。第3圈首先锁4针作为一个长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接着编织5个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3个长针。3针结束，编织一个锁针，在2个枣形针之间的位置钩织一个长针，然后编织一个锁针，在后面的锁针空隙处按照一个长针一个锁针的顺序循环2次。前面这里就是第一组花样，后面重复操作，同样循环4次。第3圈结束，这样完成主体花片的部分。接下来我们演示它的拼接方法。第3圈首先在转角的位置钩织3个长针，然后编织2个锁针，在另外一个织片转角的第3个锁针上钩织一个短针，接着编织2个锁针，返回织片在转角的位置，再编织3个长针，3针结束，在2个枣形针之间的位置钩织一个长针，在另外一个织片对应的长针上钩织一个短针，返回织片钩织一个长针，在另外一个织片上钩织一个短针，返回织片钩织一个长针，在另外一个织片上钩织一个短针，返回织片在转角的位置，再编织3个长针，然后编织2个锁针，
在另外一个转角的位置钩织一个短针，接着编织2个锁针，返回织片在转角的位置，再编织3个长针。我们利用短针将织片其中一面的5个点连接上，将后面剩余的部分补全即可。每一圈连接6个织片，由于用线不同或者手法不同，织片大小也会不同，大家根据实际情况调整织片的数量。主体的织片拼接完毕，接下来我们钩织帽顶的部分。在织片右侧的长针上重新起线，将线钩出，编织4个锁针。后面空出1针，下一针编织1个长针，然后编织1个锁针。我们按照1个长针1个锁针的顺序，循环6次，加上起立针，一共7组花样。第7组完成之后，在2个转角的空隙处钩织一个2针并1针，然后编织1个锁针。后面重复操作，按照前面这组的顺序，每隔7针减去1针，一共循环6次。第1圈结束，第2圈首先锁4针，按照1个长针1个锁针的顺序，循环5次，加上起立针，一共6组花样。第6组完成之后，在后面的2个针目上编织一个2针并1针，然后编织1个锁针。这一圈同样减去6针，每隔6针减去1针。后面第3圈到第5圈，按照相同的规律进行减针。第5圈结束，第6圈继续进行减针。首先编织2个锁针，在第2个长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这里相当于一个2针并1针。这一圈一共钩织12个2针并1针。后面第7圈按照相同的方法钩织6个2针并1针。帽顶的部分完成之后，接下来我们钩织帽檐的部分。在2个织片的连接处重新起线，将线钩出，编织1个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编织1个短针，在后面的锁针上钩织2个短针，在接下来的3个长针上各编织1个短针，对应每一个针目，在每个织片上方各编织18个短针。第1圈结束，第2圈首先锁1针，在第1个针目上编织1个短针，后面跳过2个针目，在下一针上钩织7个长针。7针结束，继续跳过2个针目，下一针编织1个短针。我们按照1个短针7个长针的顺序环形编织1圈即可。现在我们这款镂空的拼花针织帽就完成了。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